调解是安省人权法庭解决人权纠纷的一种方式，它是一个较为非正式的程序，并帮助双方更快地解决问题，并且达成一致。人权法庭鼓励双方尝试调解程序。调解必须是自愿的，只有双方都同意进行调解的情况下，调解才可能发生。调解的过程是保密的，因此，如果纠纷申请没有在调解阶段得到解决，任何一方在调解时发表的意见都不能在听证会上使用。如果您愿意尝试通过调解解决您的纠纷，您需要在您的申请书中说明。如果双方同意，人权法庭会在交换文件之前安排一次调解会。双方可以在程序过程任何阶段要求人权法庭进行调解。一位人权法庭调解员会被安排处理您的案件，调解员将与双方会谈，讨论案件，并努力找出双方都能接受的解决方案。如果调解没有解决所有事项，就将召开听证会。听证会会将安排另一位不同的人权法庭裁审员听审。双方可以向一位富有人权法经验的裁审员说明所发生的情况，以及双方希望的处理方式。裁审员会向双方询问问题，并帮助双方尽力达成一个公平的解决方案。裁审员会考虑申请人和被申请人所说的情况，以及文件中所包含的信息。裁审员不会为双方做出任何决定，但会给双方机会，以找到双方都能满意的解决方案。如果您需要翻译服务才能参加人权法庭调解或听证，您可以通过联系下述的人权法庭登记官，要求人权法庭提供适合的翻译服务。